这个人是不是很有个性啊？猜一猜这是什么车？熟悉的朋友这个都知道啊，这是这个深蓝他们家的灯的设计。这一台呢是深蓝 S7。今天喵哥给大家这个聊一聊这台车的这个世界感受。首先我们看外观部分，这台车其实它的这个外观的这个设计原创度还是蛮高的，尤其是这个类似于三叶草的这个灯的设计，以及这个日行灯和这个大灯这个分体式的这个设计，它的这个前面跟后面都达到了一个比较协调的一个样子，再加上侧面几何线条肌肉感的营造了整车的这个协调性，其实还是蛮不错的。进到车内我们看一下它的这个内饰部分啊，有几个点给大家这个重点聊一下。首先这个车门它是采用了这个无框式车门，在内饰的风格上用的是比较简约的风格，但是呢它跟那种简约到极致就是什么都是硬塑料的风格又不一样，所有这个手能触摸到的地方现在上面它是用的软性的这个弹塑的材料，然后整体在内饰的用料这一块，这一点时候我是要跟咱们的国产车点赞的。你好深蓝，我在。打开主驾座椅通风。你打开主驾座椅通风。在舒适性配置和科技配置这块基本上也处在这个堆料的状态了，能给的东西基本上都给了你了。你比如说现在这个拿的是一个中配的，不算这个顶配版本，它给了 ARHUD 的抬头显示，15.6寸的这个向日葵大屏，除此之外像 L2 级别的驾驶辅助、车内驾驶员状态的这个监控，再加这个座椅的这个加热、通风包括按摩全都给你这个拉齐了，所以这一个舒适性配置对于我们后期的用车来说，你的体验真的会好不少。包括现手机无线充电上面的一些小细节它现在也都有一些改进，手机无线充电放上去之后这个地方充电会发热，所以呢它下面做了一个这个出风口，所以总体来看呢，内饰上面舍得堆料，配置上面也舍得给，而且芯片也是用的这个8155，在细节上面呢也比之前我们印象中的国产车其实有了很大的这个进步。接着我们看一下这个后排，作为练这个4.7米的 SUV 呢，其实我们在乎的是这个后排的空间，后排空间呢其实这个你看我前排位置放在 B 柱这个位置，后排我的空间还是这个比较充裕的，很多车子现在是为了这个偷后排空间，把这个座椅的垫子把它做短，它这个垫子比较长的，你看像我这个脚都可以这个坐在前面翘起来，所以这一点呢也算是这个比较连续的，我个人特别喜欢这一点啊，看到吧，全景大天幕，为什么我喜欢，看明白了吗？给了个棚啊，一个遮阳帘，如果没有这个东西，像我这个脑袋瓜子，不是夏天不晒得嗡嗡响，对不对？接着我们看一下这个尾箱空间，尾箱呢不用说肯定是这个电尾，我们看一下这个整个尾箱这个进深，其实这个长度也还算是个不错的，就是这个空间对于我们这个家用，包括家里面这个有了小孩子之后带小孩子出去玩什么的，其实这个空间基本上是这个够用了。我这次试驾的深蓝 S7 增程版呢，它的综合续航可以达到这个1000多公里啊。它有两个版本，一个呢是纯电续航121公里的，一个是纯电续航200公里的。这一个纯电续航呢，对于我们大多数朋友的这个日常用车，就是121公里的，基本上你也可以做到零油耗了。而且呢，针对这一个增程式的版本，其实它做了一个能耗的一个优化，它搭载了阿特金森循环技术，发电机的最高效率可以达到96%，电驱的总效率能够达到95%。总体来说，能耗优化的还算是不错的，即使在亏电状态下用油的话，它的100公里油耗也能做到5升以内，所以综合来看在动力这块基本上实现了日常用车的纯电行驶，如果你跑长途的话它也能实现这个长续航和低能耗。在试驾过程中我尤其注意的一点就是增程式的车子，我们在纯电行驶突然之间介入发动机的时候，它会有一个那种拖拉机音轰的一声，在这次试驾过程当中我是特意去听了一下，它的发动机在介入的时候是非常非常轻微的，如果说你不刻意去感知的话，甚至你感知不到它的发动机已经启动了。在这点上啊，我觉得这深蓝 S7 是优化的比较好的。之前预售价出来的时候我还在想啊，实际上市的时候价格应该会更低一点，只是没想到正儿八经公布价格的时候，纯电续航121公里的起售价是144.99万，200公里纯电续航的是16.99万，大家觉得这个价格有没有诚意？像它这个增程版本实试驾的情况来看呢，就是首先它的这个颜值原创度其实还是蛮高的，总的来说在目前千篇一律的情况下，它这个颜值其实识别性还是蛮不错的，然后呢能耗确实比较低，尤其是这个在增程介入的时候，整个介入的感觉是比较平缓，就没什么这个太多的这个感知，整个平顺性做的就让你这个好不少。而且它的增程入门版本是121公里的，然后高配呢是200公里的纯电续航，这个纯电续航对于我们大多数朋友这个日常用车的话基本上可以实现这个零油耗，所以总体来说 S7 对于我们日常用车空间基本上这个够用了，然后能耗比较低，续航也比较长，而且颜值也还在线，
配置呢基本上能给的都给了。所以你要是对这些配置比较在乎，而且呢对于这个能耗各方面都比较讲究的话，其实这台车是可以考虑的。建议大家如果说就近有店的话，可以去店里实际试驾一下，试驾完之后你自己用你的体验说话。